大家好，今日係2023年9月30日，我係 Health Guide 668小林健康指南。喺分享之前，請你哋撳下個訂閱掣，打開個小鈴鐺。如果鍾意我嘅頻道，俾埋個 like 我，分享埋俾你哋嘅朋友，多謝大家支持。今日同大家講下扁鵲鳥願在扁康第一章6誤解與理解之間高手識高手。幾年前我曾為一名年輕女性治過鼻炎，這位女性通過扁康丸根治療鼻炎，她又向有30年鼻炎史的父親推薦服用扁康丸。正巧這個父親是位醫生，是首爾大學的在職教授。聽了扁康丸的詳細說明以後，教授緩緩點頭說，如果是我可以相信的藥，那我很願意做臨床試驗的對象。這是作為韓國最權威大學的教授和醫生飽含自尊心的一句話。幾天之後，他來到安山我的韓醫院。他沒有在醫院門口停車，而是在中途下車。他對司機說，我要以輕快的心情走過去。這是下定決心把鼻炎治療委託給韓醫師的最高的誠意。我仔細給教授說明了治療鼻炎的過程。他默默聽着我的說明，然後問我說，首爾大學過敏疾病中心給的藥物怎麼辦？請停掉吧。在之後幾個月裏，他親身體驗了扁康丸的藥效，然後他又給患有鼻炎的妻弟和美國的女兒也寄去了藥。這兩人的病最後也都治好了。有一天我接到了教授的電話，他給我講述了治病期間一件有趣的事。放了毒品，教師節那天，年輕的教授們來到教授家裏問安，邊喝茶邊聊天。教授說，我這次吃韓方藥把鼻炎治好了。聽到這話，一個年輕教授吃驚地說，院長，太危險了。有這種療效一定是因為類固醇，含有類固醇的天然藥材數不勝數，肯定是短期的效果，絕不定還放了毒品。另一個年輕教師說，教授，最近韓藥也含有很多農藥。後輩們堅持這樣說，教授為了驗證他們的話，就把扁康丸送到首爾大學藥檢中心進行成分檢測。今天結果出來了，我笑着等他說下去。扁康丸檢測結果不含類固醇，不含農藥，不含防腐劑、其他重金屬、環境荷爾蒙、毒品等186種有害物質，一種也沒檢測出來。恭喜你！於是我沒花一分錢，卻完成了扁康丸在權威大學研究所的成分檢測。我直接去做檢測的話，雖然不知道價格，不過應該是很貴的吧。教授立刻打電話給那些懷疑扁康丸成分的後輩們，在電話裏他是這樣說的，你們這些人，韓藥是這樣隨隨便便說的嗎？他聽說我在寫這本書，又補充了一句，院長，請把我的話也轉達給讀者們，請放心服用。這是最權威的西醫大夫親自驗證的韓藥。韓國有句說山高而谷自深，扁康丸的治療效果隨着人們的傳播，不僅在國內，還開始在國外受到關注。有人覺得很驚異，有人會給予鼓勵，也有的人投來嫉妒或懷疑的目光。為了打開海外市場，也為了消除各種對藥品安全性的質疑，我們決定委託美國 FDA 進行扁康丸的成分檢測。雖然已經在首爾大學藥檢中心測定過了，不過那並不是我們院方正式申請的，所以在海外也缺乏說服力。2006年2月1日，焦急等待的結果出來了。FDA 的官方檢測機關 Microbac 公司負責人 Arya Yogaraja 正式簽署了檢測認可。其主要內容為化學、生物分子學毒性測試的結果表明，扁康丸是安全製品。待續。本文選自徐孝石扁鵲鳥願在扁康一書，有刪減肺纖維化支氣管擴張。服用後咳血減少明顯好轉。我是居住在台灣台北市的李女士。
今年65歲。我在10幾歲的時候得過肺結核，2015年開始咳血，醫生診斷為肺纖維化。2016年由於咳血造血管栓塞，發現是支氣管擴張。服用扁康丸之前，經常感覺到呼吸困難、氣短，每10天左右就會出現一次大量的咳血現象，每2、3個月就要去醫院打止血針，同時醫生給開一些口服的止血藥。平時咳嗽非常頻繁，痰也很多，經常感冒，差不多每2、3個月就要去醫院靜脈注射，每次都要治療1週的時間才會好。經常是在感冒之前會頭痛、頭暈，睡眠非常不好，搞得全家人都不得安寧，一天到晚為我的健康操心擔憂。那時候，整個家庭的氣氛也因為我的健康問題而變得沉重鬱悶。家人想盡辦法，雖然多方醫治，但都沒有滿意的效果。2016年我在大紀元報紙上看到了關於扁康丸的介紹，同家人商量之後，考慮再三決定試一下。於是，在2016年10月開始服用扁康丸。自從服用扁康丸之後，發現感冒明顯減少了，痰也比以前少了很多，也不像過去那樣氣喘了。咳血的頻率明顯減少，咳血量也少了很多，氣息比以前好多了。去西醫那裏檢查，顯示肺出血的部位得到抑制，就連那位對傳統醫學治療方式不太理解的醫生也建議我繼續吃扁康丸。自2018年以來，到目前為止只感冒了1次，現在呼吸困難的狀況明顯改善，氣短的現象也少一些了，白天咳嗽比之前少了很多。我整個人的精神狀況比以前有了本質的變化。扁康丸不僅給我帶來健康和希望，也給我們全家人帶來安心和快樂。徐孝石院長簡介。徐孝石院長是著名韓醫學代表和扁康丸創始人，一生致力於傳統醫學和呼吸系統疾病的研究。根據傳統韓醫學理論，肺為五臟六腑之首，肺部積熱導致了鼻炎、支氣管炎和皮膚病等疾病。扁康丸能徹底清理肺部積熱，從根源上解決哮喘、鼻炎、皮膚病、重症肺病等呼吸系統問題，已經使全世界16萬鼻炎、哮喘、皮膚病和重症肺病患者恢復健康。徐院長是新唐人電視台52集大型電視系列專題節目《走進韓醫和神醫再現》的主講人，著作包括扁鵲鳥願在扁康世界人的健康保鑑、扁康傳統醫學奇蹟等，在全世界華人中有巨大的影響力。扁康丸全球服務中心，電話北美800-210-5501，台灣02-7753-8122，香港852-3892-8241，澳洲44到23,923到2,740，新加坡65-6797-6924，澳大利亞1800-066-099，網站www.payungkang.us， 郵箱payungkang.us@gmail.com， Line ID @payungkang.us， WhatsApp 加號180億02105501。Unsubscribe. This message was sent to Lisa 007811@gmail.com from Payungkang US 229 West 第28 Street 6 Floor New York NY 1001。今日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支持小林頻道 Health Guide 668，下次再見，拜拜。